大家好，我叫若婷，因为我喜欢天上的云朵，自由自在，随风飘扬，所以记了这个节目名字若云。我来自渡过南边黑森林脚下的一个小城市富赖堡。我从2014年4月开始学习汉语，今年的7月是我第一次来到中国参加汉语桥比赛。对此我又紧张又兴奋。我热爱生活，喜欢微笑，我会加油，谢谢大家。我想一杯